天正10年6月2日，距离统一日本仅一步之遥的织田信长，在京都4条本能寺中，以下略。我想大家都已经很熟悉这段开头了。总之，发动了叛乱的明智光秀很快已经控制了京都周边的地区，也与许多武将有联系，试图劝说他们加入到自己的阵营。据说当时光秀最警惕的是越前的柴田胜家，但是毕竟越前离京都实在是太远了，所以他判断战斗不会来得太快。这个判断是比较合理，因为有筒井顺庆劝服了大和国的朱大明。正常判断，从西边来的威胁应该是比较小。在本能寺之变发生当天，离得最近的织田军大势力是正在借地准备征服4国的信长三子神户信孝和重臣丹羽长秀。在听到本能寺的消息之后，6月5日，信孝就攻击了野田城，杀死了明智光秀的女婿，也是织田信长的侄子和柴田胜家养子的金田信成。但是在这之后，他和丹羽长秀试图整合这一地区织田军的努力效果并不大，各势力都在他们和明智光秀之间观望，形势一片混乱。织田信孝和丹羽长秀的行动非常受到掣肘，直到羽柴秀吉，也就是丰臣秀吉完成了中国大返还与他们会合之后，地头蛇们才停止了对他们行军的明显阻碍活动。但是就在这等待秀吉的几天时间里，他们突然消失的一位老朋友也正在改变自己的命运，那就是当时同样在借地观光旅游的德川家康。而且在本能寺之变发生那天，他是在范盛山，因为他的距离离京都最近，可能他比其他人更早的知道了信长的死讯。但是当时的家康只带着少数近臣，手里没有兵，如果他们与明智方发生冲突，不仅不可能为织田信长复仇，他自己的命可能也是保不住。随着明智军迅速地占领了近畿地区所有的道路，德川家康迎来了他自三方原之战以来最大的危机。据说家康一度做好了切腹的准备，也有说他做好了投降明智光秀的准备，但是最终是被家臣服部半藏所说服，决定无论如何也要穿过铃鹿山，即使是边走路边开路，也要逃回到冈崎。在伊东润以德川家康为主角的小说《Toge Goi》中，家康决定通过伊贺越时，也下定了争霸天下的决心。我深以为然。以今年大河剧怎么办家康的风格，我猜多半会参考这个情节。范盛山位于深居山脉的北端，家康从这里继续向北行进，打算走过金田和穗谷，到达宇治。6月2日晚上，家康在郊野的一片竹林躲藏，此地现在的名字就叫家康躲藏过的竹林。据说他在这里联系了当地的村长平井氏，请求他们安排向导帮助自己前往宇治。在平井家中，村民们为家康一行人提供了大量的饭团，并有2名可靠的农民跟随他们负责向导。当然，更常见的说法是，家康向京都的商人茶屋四郎次郎亲言借钱，并且委托他向周围的村庄散发这些金钱，以此保护家康一行人免受落伍者手。因为这份恩情，后来茶屋家在江户时代一直都是德川家的首席红顶商人。6月3日早上，家康一行人从梅方继续出发，大概中午抵达了宇治田园城，受到山口藤佐卫门的招待。有记录说一行人在此过夜，也有说德川家康急着赶路，下午又到了小川村，被罗尾道贺招待过夜。此外，梅方的地方志有记载，当天血山美雪及其家臣12人出发稍晚，结果在浦贤四谷附近和向导发生了冲突，血山家的武士斩杀了1名向导，之后引发了当地人愤怒，最终血山美雪一行12人在草内村全员被落伍者手。6月4日晚上，家康一行人抵达信越，但是从这里开始才是真正危险的行程。他们要从这里越过伊贺和铃鹿。家康在此向从安土城逃往日野城的浦生贤秀写信说，固守你的城池是理所当然的，我对你的全力付出非常满意，不要忘记信长多年以来的恩惠，我们一定要让光秀付出代价，不必担心我这边，你最重要的任务就是守住日野城。说是这么说，但是接下来家康的路线就比较难选了。且不说进入无人山区的危险，即使是山贼或者是巡逻的明智光秀支持者，都很可能半路杀出要了他们的命。于是家康一行人决定优先考虑不被发现，他们选择了铃鹿山脉中最为险峻的陆伏兔越路线。好在服部半藏是伊贺本地人，从这里开始，他召集伊贺忍者的零散势力，这些人陆陆续续的汇集过来帮助家康。事实上，9个月之前，织田信长曾经发动4万5千大军进攻伊贺，打算铲平这里的武装势力。若不是这样的话，本来家康的伊贺越会轻松一点的，但是结果变化不大。对于已经被打残了的伊贺忍者集团来说，现在唯一还能维持组织的，就是从松平清康时代起便服侍德川家的服部一族。
这也是他们想要脱离放逐生活的最后依靠。于是很多人都响应服部半藏前来护送家康。不知道有多少人参与了护送，但是到最后到达冈崎时，还留下了大约200名伊贺忍者。家康对他们说：“你们中愿意效忠我的人都可以留下来。”然后家康就得到了200名新的忍者部队。话说回来，家康在伊贺忍者的帮助下越过了铃鹿山。现在通说中认为，他们一行人6月6日从白子浦出发，乘船横渡伊势湾，最后在大滨完全登陆，基本是普蝶鱼路的说法。但是这个细节争议比较大，各种一手史料和可信史料都给出了不同的时间和路线。比如家中日记的记载是，家康一行人6月4日从白子出发，5日凌晨到达大滨，松平家中迎接他们安全回归。而三河物语则是说，家康一行人并非在大滨登陆，而是在大野登陆。普蝶鱼路中则有更多细节，说伊势游商角屋七郎次郎为家康一行人送行到白子，并且准备了船只。但是宽正重修朱家谱中则是说，西尾城主酒井重忠带着船队到白子浦接家康一行人返回山河国。半田听史则是说，家康一行人从白子出发到达长华，但是因为发现当地领主可能已经站队了明治军，于是重新上船到大野登陆。各种官修史互相打架，本来就已经非常混乱了。然而兼见亲记和多文院日记2个可信史料还同时写下了这2天在下大雨。这样的话，当时伊势湾是否适合通航也都还不好说。那这次我也实在编不出一个我脑洞的可能性，只能无耻地说一句无论如何，本能寺之变之后的5天，德川家康就成功地挺过了巨大危机，安全地返回到了冈崎。伊贺月应该是真的，十分惊险应该也是真的。那些说并没有发生过伊贺月的阴谋论，现在的论据实在都太差了。唯一感觉有意思的是配合本能寺之变家康黑幕说的 double 阴谋论，这个以后有机会再做了。说回家康，伊东润的小说《托给过一中》，当家康穿越了伊贺月的山口，他也越过了自己心中的软弱，他终于战胜了对信长的恐惧，想要写下属于他自己的天下人的故事。这个改编我非常喜欢，原因就是河尻秀龙之死。河尻秀龙是织田军的三朝老臣，本来是织田信秀麾下作为少年武士参与了多次对金川家和斋藤家的战斗。一说织田信长与织田信行的家督争夺战争之后，信长决定暗杀信行时，就是派河尻秀龙执行的。河尻秀龙的记录虽然比较散乱，但是可以肯定的是，他是信长麾下十分重要的将领，应该是天文年间信长可以信任的军师之一，在统辖间之战和美浓平定中都担任大将。而且之后并没有像很多其他老臣一样被养老，最重要的是，从天正元年开始，他在信长手下的身份变成了完全的参谋，同时被织田信长安排加入到嫡长子织田信忠的重臣团，负责策划战略和实战中的指挥命令系统。在被安排到信忠麾下的人中，排除掉依然向信长负责的之后，真正意义上代表信忠派的重臣就是河尻秀龙。说白了，他就是织田军中的黑田官兵卫萧高。除了领地经营和军事组织，河尻秀龙还要支持信忠稳定权力和负责青年信忠的教育工作。太阁记记载，天正3年长筱之战中，信长确定已经战胜时，将自己的头盔取下交给秀龙，向旁边的信忠说，从今往后你就要好好的听秀龙的意见和经验，要像尊敬你的父亲一样尊敬秀龙。之后信长便将织田家家督传给了织田信忠。被如此的信任和重用，河尻秀龙也是全力以赴回应信长的期待。在对石山本院事、对毛利、对上山以及征伐武田几场信中参与的重要战役中，秀龙几乎都是实际的指挥官。当然，这些功绩可能是信长为了信中交接顺利而硬给他安上的。甲州征伐之后，河尻秀龙被赐予了甲斐国22万担和信浓国州坊部分领地，并且负责管理武田旧领地。结果3个月之后发生了本能寺之变，织田信长和织田信忠双双战死。当消息传来，北信浓四郡和海津城的领主深长可失去了冷静，为了打开前往京都的通路，他疯狂地进攻还没有完全投降的旧武田势力的大名们。立足尚不稳的河尻秀龙无法阻止深长可，也无法整合武田旧臣们的力量，二者的交战暴露了他没有足够的兵力压制领地，很快就被国众们所孤立。德川家康回到冈崎时，看到这种情况，当机立断，通过投降的旧武田势力们煽动武田遗臣发动国人一揆。其实河尻秀龙在得知信长死讯的当时，就判断甲斐已经危险了，开始准备撤往美浓国，
但到天正10年6月18日，秀龙已经无法控制局势，最终遭到义魁众的袭击丧生。这标志着旧武田领地成为了无主之地。秀龙死后，德川家康自然是直接无视了青州会议，迅速占领甲斐国的旧武田领地。其实，在本能寺之变前几天，织田信忠、和靠秀龙和德川家康三人的关系，也一直是本能寺之变家康阴谋论中常用的一个理由。这个内容也等到以后再说吧。总之，本能寺之变后短短的2周时间，德川家康就完成了伊贺越，通过国人义魁杀死了和靠秀龙，获得了空前的扩张机会。到了青州会议结束时，家康已经完成了对武田旧领地的接收，进入了和北条氏的收官战役阶段，成为了新的一支足以左右天下大势走向的庞大势力。至于以后的发展，那就是你点赞订阅这个频道之后的故事了。我们下期再见。